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早上的沪港开市通，我是纯子。首先让我们一起来关注一下今天早上的开市焦点。港股阴跌，成交淡静，市场就观望蓝筹业绩以及人民币的汇价走势，恒指24000点成了短期阻力位。在美国买卖的港股预托证券 ADR 较本港收市比较，造价个别发展。ADR 港股比例指数收报23827点，较本港周一收市高12点，意味今早港股或呈窄幅靠稳。恒指昨日高见23950点，之后最多跌291点，收报23814点，跌176点，或0.7%，创于一个月的低位。24000点反而成为短期阻力。留意恒指14天相对强弱指数 RSI 跌至32.9，破净技术超卖。内地股市方面，上证指数昨日先跌后升，高见3994点，逼近4000点大关。继续在5天线上靠稳，且看今日收市能否收翻于4000点之上。再来关注焦点板块，中资金融股方面，内险股昨日全线跑输，市场就关注天津大爆炸事件有关的牵扯赔偿问题。而内银股中期业绩公布展开，盛京银行昨晚公布半年多赚28%，留意今日股价表现。另外，中信银行也在今日将会公布中期业绩。再来关注焦点股份，今日有多家公司将会公布业绩，其中就包括蓝筹股的九仓以及华润电力。此外，软件股金山软件以及中软国际、新能源股农源电力以及华新新能源的业绩就比较受到券商的关注。那么今天的大盘走势会是怎么样的呢？让我们一起来连线药材证券中国区业务部发展经理黄林杰先生，来为我们做出具体的分析。Hello Ryan， 你好。Hello， 各位你好，大家好。那首先还是来关注一下 A 股方面。那昨天啊，内地的股市呢都是有一个幅度的弹升了。那沪深两市啊是分别涨了0.71%和0.95%，那距离4000点啊也是仅仅只有一步之遥了。但是目前呢仍然是处于一个震荡的这样一个市况了。所以 Ryan， 你怎么看今天 A 股的走势呢？那 A 股走势来看呢，我们从8月份来看到今天呢。其实 A 股有4天，包括今天的机会呢，要可以突破4000点的关口的。但是也看到呢，好像那个心理关口、那个整数关口呢，还是未能突破啊。也是代表那个投资者的信心不足啊。每当到4000点的时候呢，都受到很大的压力。加上还有就是我看到13号为止到今天呢、那个人民币的汇率呢。只是一定稳定下来的，基本上呢，我觉得呢，如果再有太大的那个波动性应该不大，可能要再关注下一次的 PPI 公布的数据，才可以预测得到那个人民币的走势到底是继续贬值啊，还是会继续保持那个稳定。从这个人民币那个汇率稳定下来的情况下呢，我们也还是要观望那个 A 股市场到底中央政府还有没有更好的政策出台了。因为最近呢那个坏消息不停呢，就像那个天津那边那个爆炸那个情况呢，也对部分的投资者呢，对于中央政府的那个看法呢，也已经也没太大的希望。所以我觉得呢，大家还是这几天还是震荡的市场走势为主了。好的，那我们再来关注一下港股方面。那昨天啊，港股是没有能够跟随 A 股有一个反弹造好了，而且呢全日呢是再度的下跌，一度呢是跌进了300点，那收市的时候呢是跌了176点，那23800点呢就失而复得，那也是连续两个成交日呢成交额是不足700亿元的。所以 Ryan， 你认为今天港股的走势会是怎么样的呢？那如果港股看到它没有跟随 A 股上升呢，最大的原因也真的是因为这个成交量不足啊，参与的人数啊，包括资金呢也不大，所以呢，可能要看 A 股有没有突破性的发展，比如说突破4000点以上稳定下来，才可以吸引到国际的投资者参与港股的市场去追落后，否则的话，我觉得呢，港股还是会比 A 股或者是其他市场会比较落后一点点的最近。好的，感谢 Ryan 给我们做出的分析，也希望 Ryan 的分析呢是可以帮助到大家的。那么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关注一下截止到目前为止主要蓝筹股的表现情况。
港交所涨1.4块，中国人寿涨2毛，友邦保险涨2毛，腾讯控股涨1.6块，金沙中国跌7.5毛。汇丰控股无涨幅，中国移动涨1块，建设银行涨3分，工商银行涨2分，中国银行涨2分。长和无涨幅，新鸿基地产涨7毛，九龙仓跌5分，中国海外涨2.5毛，华润置地涨3.5毛。中海油涨6分，中石油涨1.3毛，中石化涨3分，昆仑能源跌2分，中国神华涨3.8毛。关注完了股市，我们再来看一下今天的主要财经资讯。国际清算银行最新公布就表示，上月人民币的汇率是连续2个月有升值，名义和实际有效汇率均创下了纪录新高。国际清算银行就公布，7月人民币名义有效汇率指数按月上升1.2%，指数报127.46，是1994年1月有记录以来的新高。而并且是连续2个月进行上升，而人民币实际有效汇率指数按月上升1.61%，报132.13，也是1994年1月以来记录的最高，也是连续2个月上升。经历了上周的大幅波动之后，人民币对美元在岸现价上日的收市微跌，但波幅较上周显著收窄，中间价也是2日连升。内房的龙头万科企业下半年会继续的积极去库存。万科企业上半年的合同销售额达到了1100亿元人民币，按年是增长达到了9个百分点。万科企业的总裁郁亮就指出，下半年会继续以多卖楼为主，增加住宅的销售，但发展商之间的竞争激烈，令毛利率难以提升。集团就表示，在天津危险品仓库大爆炸事件当中，有3个项目受到影响，当中包括未出售或未入住，而已入住的项目涉及2500户居民。管理层就表示，会按照政府部门的指导，分批检查和安置受影响居民，对今年全年业绩不会有重大影响。另外，集团与万达集团的合作，他就表示仍在洽谈阶段。至于在香港业务的发展，集团也表示希望有更多的独资项目。至于在屯门的项目，会加快建筑进度，希望改变本港发展商新建缓慢的相关情况。中联重科上昌城本月正式开始上线，负责新商城模式拓展的全球市场部负责人就表示，中联重科目前的首要任务是建设自营平台，也在考虑与第三方互联网电商进行相关合作。中联重科在去年年底就开始筹建建立电商平台，石伟忠就表示，我们期望以此为窗口直连客户，变革流程，提高效率，提升并完善客户体验，为客户提高高性价比的产品。而据悉，电商平台第一步计划是销售工程机械的零部件产品，精选一部分性价比高、在原有线下渠道销售比例高的零部件产品进行上线。网上商品平台现已完成了前后端的开发、产品准备、物流体系梳理、平台运营规范等工作，正在就促进推广方案以及客户的客服等工作进行最后的相关演练。内地的券商相继陆续来香港进行上市，近日招商证券在股东大会上就修改了相关的章程，为赴港上市做最后的准备。市场就分析认为，六月多只内地券商 H 股跌破发行价，使招商证券上市时机略显尴尬。不过招商证券表示无畏特殊时段，相信自身具有价值所在。公告就显示，招商证券股东大会共修改了7项内容，涉及股东大会议事规则、董事会议事规则、监事会议事规则、独立董事制度、关联交易抉择制度和公司募集资金使用管理办法。此前，招商证券就曾公告拟发行 H 股，申请在香港联交所的主板进行挂牌上市，计划第四季公开进行招股，最高的集资额达到311亿元的人民币。香港航空日前就拟放弃早前的双币双股上市的首次公开发售 IPO， 试传公司最快于本月底重启 IPO 计划。由于有关当局的双币双股模式有所保留，
行由去年九月递交上市申请，至今没有得到任何的进展。早前在今年的三月份，港交所显示香港航空的 IPO 申请失败，变相否定其双币双股 IPO 的相关申请。首次以港元与人民币的双币 IPO 未能成功登场。香港航空于去年的九月初提交了上市申请，集资约为六亿美元以购置飞机。经过多个月仍未取得进展，以及申请失败，香港航空方面就未做出任何的回应。另外，内地的视频监控商宇视数字技术已向港交所就进行了上市申请，其主要为政府部门、交通、公共机构以及大型企业提供视频的监控服务，花旗以及高盛为其保荐人。好了，感谢您收看今天早上的沪港开市通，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会。